53年中，这47档来是将会对文学、对艺术有贡献、疼惜台湾的人。到今年已经表扬163个创作者。今年呢，有4个得奖者伫昨来颁奖，文学奖得主有诗人郑景明，小说家杨湘子，也艺术奖是颁予导演陈丽桂甲艺术家杨林宏。为着要鼓励伫台湾文学和艺术有杰出贡献的人，53年奖办到今年已经第44届。今年拢总有4位得奖人，文学奖其中一位得奖者是诗人郑景明医生。伊的作品关怀社会苦难，充满对专制的批判。伊创办文学杂志，嘛伫1996年成立文学台湾基金会，推动台湾文学的发展。我是一个手拿解剖刀的诗人，一边寻找爱的语言，一边把刀刺向龌龊的现实的尺部，让化脓的血水流出，净化。这是我作为一个诗人的宿命。文学奖另外一位得奖者是小说家杨湘子，伊常在结合女性正义和台湾史来书写殖民制度下底性别族群和身份认同的议题。伊希望继续透过文学建立台湾认同。文学关怀，也就是相对边缘位置的性别、性倾向、阶级、族群等等权力位阶的议题。而我希望透过这样的书写，可以使台湾文学成为稳固台湾认同的一条路径。原来艺术奖是颁予导演陈丽桂和艺术家杨任宏。陈丽桂拍纪录片上无30部，伊关注环保运动和女性意识，嘛反映后市民的反抗精神。伊把纪录片当作参与社会运动的方式。陈秋美老师伊捌安尼形容我的上，伊讲一个人的一生会当坚持一个信念，一直到96岁，这就是一种的美。我嘛希望我未来的人生会当有出现这款的美感。艺术奖另外一位得奖者杨任宏长期投入公共艺术，作品对平面的图到立体的雕刻拢有，也有充满互动体验的动力机械。伊虽然笑讲家己是一个拍铁仔，也毋过伊也强调艺文也是台湾灵魂的一部分。有人讲文化工作者就像要饭的啦吼，咱若是台湾以这个食饱饭吼。做这个咱过日子的标准吼，安尼台湾的文化无可能有灵魂啦。53年奖基金会肯定这4位得奖者，毋但9年来坚持创作，也有疼惜台湾的心。记者卢尚如、郑俊尧台北报道。